出去。不是人看到外面，你们去捡吧，不要了。这个猫我不要了，这个猫。哎呀，不要了，关门了。谁要谁去捡吧，我不要了。不要了啊，不要了。谁要谁去捡吧，我不要了。哎，怎么又出去一个？怎么飞死？哎呀！下！大黑猫吓死了，两个白猫在这看热闹呢。哎呦！你看想啊，笑死我了！那边有人开门，然后所有的小猫呜噜，全都逃进来了，吓死了小孩！蛋！我刚准备把手机放下，我想去那店就跺2下脚给他吓回来，结果别人不知道是谁突然开门，小孩吓的哟！嗨，你胆子这么小，你怎么敢出去的？嗨，1米长的腿，10公分的腿，现在10公分都没有，跑！吓死我了！不要裸露上身，我们不给他直播，要把我们直播间封掉了。